你想干什么？师尊被你打伤，我姐姐差点被你害死，你还有脸在这儿继续读书吗？你是不是想害死我们所有人啊？可我不是。怎么着？叫你的魔族同党过来收拾我们呀？ 今天要教训教训这个魔女。算了，未知她也不是故意的，她只是被魔族附体罢了，我又怎么能怪她呢？<laughs> 三小姐，实在是对不住。你闭嘴！姐姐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帮她讲话？怎么书院里那么多人不附身别人，偏偏就附身她呢？就是，是。你还好了、啊，要不要回去休息一下？ 来，大家都听着，这个未知打小就神神叨叨的，谁接近他谁就要倒霉。之前啊，我们以为他只是得了癔症，现在想想，他就是那个天生招邪的扫把星。 哼 <noise>，依我看呀，他早就被魔族迷了心性了，所以我奉劝大家，想活命的都离他远点儿。对呀，怎么就没死别人呢？死了他呢？没错，他就是扫把星。青你说的不会是真的吧？呀，不管是不是魔族还是离他远点儿。你可真我多疑爷爷，啊、娘。娘 你别打阿、啊、姐！你干嘛拦着呀？若不是因为他，你怎么可能还没有出世就没了亲爹和阿爷？又怎么可能过上这糟心的日子呢？难道真的是我克死了爷爷和爹爹吗？ 你们以为魔族法力是你们这些凡人可以抵御的吗？你敢不敢试一试？现在未知身上毫无魔气残留，他和你们一样，都是普通的凡人。此番魔族作祟，书院上下皆为受害者，也包括未知。因此，从此刻开始，一。 团结，不得同柴相欺，出行尽量结伴。二，警惕，有可疑情况，立刻向我汇报。是是是。是是是今日休克一天，魏灵月，你随我来。 今日起，你离开女弟子寝舍，搬到这里住。这儿是这结界，凡人可畅行无阻，而魔族却寸步难入。在这里，你更安全。师尊，就我一个人住吗？当下你是特殊的。 有劳师尊费心了。哎，师尊，魔族为什么要攻击我？我真的是凤凰吗？我不知道，你只需要守好本分，时机到了，自有分晓。快进去吧。是。